这个老头被称为握手战神，别看他又矮又瘦，但在握手的对决中从未败北。奥利巴早就听说过武圣射穿的大名，身为日本和气道大宗师，其最擅长的就是以柔克刚。奥利巴很想知道射穿究竟能否破解自己强大的蛮力。面对奥利巴的请求，射穿毫不犹豫的答应了。可当两人手掌相握的瞬间，奥利巴只是稍微用力，射穿大师的手掌就被捏成了五股鸡爪。可突然，奥利巴神色一变，下一秒他就感受到一股巨力直冲他的天灵盖。奥利巴不敢相信，射穿仅用一只手就将体重超过200公斤的他。 一声惨叫后，奥利巴被射穿捏住手指戴往了看守所。可当路过警队的柔道训练馆时，奥利巴突然来了兴趣，并表示如果自己要练的话，那肯定妥妥的拿冠军。听着奥利巴吹牛逼，山田微微一笑，随后将他带进了训练馆里。正好可以借此机会灭奥利巴的威风。很快，奥利巴就换好了道服，可令众人没想到的是，这最大码的衣服穿在奥利巴的身上，还是像紧身衣一样。只见奥利巴双手用力，将两个衣袖直接撕了下来，并表示自己要在2个小时内拿下柔道黑带。此话一出，引来了众人的嘲笑。 因为奥利巴根本不懂得柔道的近身规则，想要拿下黑带必须要通过官方的测试，不仅是力量和技巧，就连精神层面都会纳入考核的范围。但山田警长还是破例让奥利巴试一试。很快对战开始，本轮奥利巴的对手是拥有10年道龄的小光头，奥利巴也不墨迹，直接上手抓住了对手的衣领。只见他的手臂肌肉开始迅速膨胀，光头震惊了，没想到奥利巴仅依靠蛮力就将他轻松放倒。奥利巴环顾一周，似乎没有能和他与之抗衡的。 可正当奥利巴以为比赛就这样无聊的结束时，身高2米26号称柔道界姚明的大壮站了出来。奥利巴300斤的体型在他面前就像小鸡子一样。可即便身为拿过无数冠军的大壮，在面对奥利巴时还是不由得紧张起来。可下一秒。 难以置信，体重超过260斤的壮汉竟被奥利巴单手像垃圾一样丢了出去。大壮重重的摔在地上，奥利巴自信满满的向山田炫耀自己的胜利。可殊不知，在柔道比赛中，只要对手不是背部倒地，就不算输掉比赛。 这下大壮可惨了，吸取了上次的教训，这次大壮准备先发制人。可当他使出全力去摔奥利巴时，却仿佛感觉是在拉一个千年古树。眼看大壮也没什么能耐，奥利巴手臂猛地用力，将他一把按在了地上。这次毫无疑问，奥利巴拿下胜利。接着，奥利巴以1敌1，将所有道馆的成员全都制服。随即，奥利巴表示这样下去他能摔到天亮。此时，山田警长的脸都黑了。就在这时，武圣射穿站了出来。看来对付奥利巴还得是握手战神。奥利巴顿时来了兴趣，他来到射穿面前，然后猛地发力，想要将他摔在地上。可没想到这老头身体如此轻盈，轻松化解了奥利巴的攻势。就在这时，奥利巴突然脸色大变，而且竟然主动提出放弃黑带，因为就在刚刚交手的瞬间，奥利巴的手腕就被射穿拧成了5股鸡爪。可即便
秘つきじゃ。